直接放刹车，直接放刹车，你慢慢开离合，他就走了。哎，还刹车！哎呀，刹车能响啊！哎呦我操！哎呦我。哎呀，慢点慢点，这绿灯还发红呢？哎呦我操你妈呀！这还是绿灯，这他妈的车坏了吧？坏！屌么的骚呀！老板，你会不会骑车啊？那就是好好注意啊，少压包会少得少得。哇，这都哪种嘞？我行车记录仪跑到哪里？我的乖乖！好，快到这个上时撞啊，要跑口绕进去。慢点，慢点。我糟了，没人糟了。他打了。他瞧一瞧，我操！哇，这个没装好。往前我每天都去给他往前他就，咦，师傅。哎，慢点吧。哪个碰？那是什么？啊，我骑不是这么快的。可以走啊。